哎，审计长请。还有农委会的副主委。副主委因为现在还在宣誓，所以主任秘书。哦，主任秘书啊，可以是廖主任秘书嘛，是不是？啊，廖安定主任秘书。对对对对 ，OK， 好。好，委员早。审计长你早。我手上有一本哦，审计部专案审查报审计报告，水产试验所建立石斑鱼无特定病原种鱼培育及种苗量产模产计划执行情况。这本是审计部出的吗？没错，是。啊，你们为什么要出这本书？是的，这个是在整个审计资讯的一个公开，那么包括审计机关的努力，然后相对来讲，在这个主管机关经过审计部督促以后呢，那么他采取的一些改善措施，这个也是在目前在审计机关的做法。这本书卖多少钱？这个书我们除了有印数少数纸本以外，我们在全球的网络上我们有揭露。对啊，我就问你知不知道卖多少钱？你知道这一本卖多少钱？我们有照出版品的规定做一个定价，一本七八块啦。那当然，你们那个纸质啊很精美，上面有很多照片，用的纸的磅数啊都非常的够。这一本卖100块，那当然我审计部把好的专案审计报告哈，那揭出给大家知道。我相信你的目的是要让大家认识到审计部工作的努力，还有工作执行的成效，所以你们一定是在一年度当中，还有特定重要的案子，你们挑出来印成这样子的报告。审计部主要的用意应该是在这里嘛？好，那我更在意的事情呢、啊，是说，当我们在处理决算审计的时候啊，是对于过去政府预算的编列、施政的执行有没有达到具体的成效，我们来做一个检视。啊，如果没有达到具体的成效，该做的事情没有做，那我们接下来就要进行啊责任的追究。你今天印出来的这一个有关于这一个种鱼培饲场有石斑鱼的，农委会在2010年的时候，那个时候因为面临到石斑鱼的养殖面临到病毒的问题，然后媒体说如果病毒不解决，台湾恐成为石斑王国。那同年度这个计划就开始了，2010年到2012年分三期工程办理，总经费6498万。那这个我是从审计部的网站上面抓下来的资讯。那但是在你们的资讯当中，我看不到一个问题，那个问题就是，我知道到2013年年底的时候，要盖的这一个养殖场还是处于闲置的状态。那这一个鱼苗培育场，你说啊，目前已经正常供水、供电、供气，开始进行培育。所谓的这个目前的时间是什么时候？是2014年吗？还是2015年？是的，跟委员报告，我们这个资讯在104年的1月份来发布的，所以是2015年的时候，发现它已经有改善了嘛？对。那你们在今天的审计报告说，2014年8月19号函请农委会查明妥善处理，这个是在你们今天所交来的审计报告上面讲的，说你们2014年有函请农委会妥善处理吗？好，来，请农委会、审计部，请你们妥善处理。啊，你们现在处理的结论是什么？报告委员，这个模场在103年拿到使用执照以后，我们已经开始在使用，而且在去年又加装了一个电解水的系统，目前的运作都很正常，已经可以做。我现在要问的事情啊，是审计部啊，把这个当作他非常骄傲的成绩啊，还一本花了我也不晓得成本多少钱了、啊，但是我知道卖100块，在网路上面各大网路书局通通都有在卖。那审计部让大家了解他们工作的成效，我觉得这无可厚非啦，啊，是不是有必要印大家税？以后我们可以再讨论。但是我更关心一件事情呢、啊，
这一件事情出了这么大的包，农委会有没有就责？报告委员哈，当时这个状况是营造商他摆烂了，做到90%的时候，他不肯再继续做下去，因为他觉得有一些工项应该我们要给他钱，但是我们不愿意付这个钱，所以到最后他就跑掉了。我这个厂商目前我们还透过诉讼的结果已经定验，我们在追究他后续的一些罚款。所以农委会检讨的结果是全部都是厂商的错，是不是？然后相关内部的人员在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没有可归责之处，这是农委会的结论吗？当时我们的同仁都已经尽力在处理这个状况，因为这包商合约的没办法执行的部分，我们尽力。来，请审计长。农委会认为这完全是包商的错，那农委会内部的同仁处理这件事情无可救责之处，这个是审计部的结论吗？是的，这个跟我们报告就是这个案子，当然刚刚主办单位报告是其中原因之一。那我们另外发现就是说，它整个经费的一个筹措，还有在这个分期发包计划里面，包括说它是分成几栋来这个发包，那发包以后是不是相关设备有没有马上到位？这一块在一些资源的投入这一块，其实也有发现，我们发现说这中间可以来检讨的地方。来，农委会请主秘，农委会可不可以把这件事情，你们内部办理就责的情形，包括对厂商或者是内部的同仁都没有错，你们自己调查的过程跟调查的结果，是不是能够提一份说明出来？啊，我们回去的话，把这个部分的话，请尽速提。再送给委员。好，这样子审决算才有意义啦，要不然我都不知道。虽然我是一个新的委员，我每次在这边审决算我都觉得很纳闷，如果过去的结算出了包，责任都没有办法追究，那我都不知道我们花这么多时间在这边审决算是在审假的。台湾石斑渔业者所面临到的困境，我相信你应该很清楚。一开始对我们让利，要我们去那边出口弃作技术输出到中国，结果现在所面临到的困境是中国消灭台湾石斑的三部曲套养杀，导致现在石斑的危机，台湾的青斑鱼快要被中国的龙虎斑打趴了。那我去财政部关务署进出口统计资料库，我就看同年期，去年跟今年同年期同期一到三月，我们的出口产值到中国下滑42%。农委会对于我们现在石斑的养殖业，石斑鱼还是不是台湾之光，要怎么样去处理被中国窃取了技术以后我们所面临到的竞争压力？请主任秘书。是，我想这个谢谢委员的指教哈。我们的石斑鱼啊，虽然过去几年的外销到大陆的话，就成长的速度的话，就是倍增非常快啊。但是这个风险太过集中了，所以未来的话，我们一方面要开拓大陆以外的新兴的市场，同时在国内这一块啊，以前是高价都会跑到大陆去嘛，现在国内消费这一块的话，也需要来继续来加强。我希望农委会哈，汲取过去犯的错误，不管是技术的提升，在养殖方面，我刚为什么特别提这件事情呢？你做这个培育场，我们就是要协助养殖业者嘛。结果拖了那么久，工程延误成这个样子，那业者所面临的是中国，他们窃取我们技术以后的养套杀，现在台湾的石斑业者快要被打趴了。我希望农委会要正视这件事情。那第二个，离农奖励计划，2013年编了3亿6千万，执行4559万，执行率12%。2014年3亿6千万，执行5175万，执行率14%。2015年编了1亿2千万，执行5650万，执行率47%。来，请审计长，请主计长。
你们有没有看过前一年度的决算执行率这么离谱的，到第二年度的预算还是继续这样编的？我们会要求他检讨，因为而且目前呢、啊，大概上个礼拜我也有找那个各单位的那个会计长来盯他们的那个执行率。不，主计长，我请教你啊，以你这么丰富的公务经验，执行率12%，到第二年还照前一年度同样的额度在编预算，那这个预算是闭着眼睛在编吗？事实上，我们每个月都有检讨，而且要叫他们报上来。而且上个礼拜我还有，就是请没有。我当然知道这是你前任的事情啊。我现在在问你，并不是在怪你啊。我现在是在提醒你，是的。未来在预算编列的时候，不要再出现这样的状况了。是的。来，请农委会，你们为什么预算是这样编的？跟大家解释一下。谢谢委员的指教，因为这个离农奖励、啊、是从102年开始试办来推动，它是以计划型的方式来推动嘛。那刚开始的话，试办推动的话，目标确实定得比较高一点，而且的话就是它的配套的话还不是那么完整、啊、那未来的话就是、啊、这一部分、啊、因为离农年今天是针对65岁以上的、啊、那个的话就高龄化的，希望他们把农地释放出来。那未来的话、啊、我们在滚动的在做一个检讨了，未来我们的话会并入啊年金改革啊。我们先不要讲未来了，今年你们又编了1.08亿，我看了啦，预算数字是1.08亿。你们觉得今年你们的执行率可以到多少？讲一个数字出来啊，因为去年你们有降低没有错，但是执行还是只有5650万。执行率不到50%哦，今年你们又编了1.08亿，没有关系啊，我们到年底明年再审决算再来验收成果，但是我要留下记录。农委会觉得今年你们编的1.08亿执行率会有多少？讲一个数字出来啊，你自己编的预算你要很有信心啊，说我当初编预算的时候不是闭着眼睛乱编的，我很有信心今年的执行率90%以上没有问题。是，说得出来吗？我想跟委员报告，大概执行率的话就是目前的预估啊，大概4到5成啊。那106年你现在预估4到5成，那你去年这个预算是怎么编的？去年编预算的人是谁？预算可以这样乱编吗？因为农委会的预算是滚动在检讨嘛，那因为对啊，你一直跟我说滚动在检讨嘛，现在我就滚动给你看嘛，从2013年滚到2016年了嘛，从这个数字跟执行率，你感觉有在检讨吗？所以的话就是因为520新政府上任之后啊。检讨的话，就是下年度的话，大概只有哈降为大概5000万左右。好，跟你们前面这个离农计划有关系，有一个更大的调整耕作制度活化农地计划，这个计划听过没有？知道，这是农委会农粮署的计划。好，你们执行是2013到2016嘛？是。主席站起来了，没有关系啊。我们未来在其他场合的时候，因为这件事情有非常多要讲的，那可能时间也不够了。主席站起来，我要尊重主席。谢谢，谢谢审计长啊，谢谢主秘。好，那农委会有关这一部分，那因为黄委员还有一些问题还没有执行完，你们派个人去跟黄委员沟通一下，哈、哦，还有一些问题赶快处理哈、哦。好，谢谢黄委员来。来，我们请赖世宝委员执行，赖委员请。主席，各位先请，我们先请一下主席长好吗？哎，主席长请。好，来，主席长你好。这个我看我们对于 GDP 的预估啊，几乎那些专业机构啊越估越低啊，
最近大概一两天前，那个台中院估了说不到一了哈，不到1%了。我们林前院长的保一目标啊，几乎就落空了。按照他的讲法，台中。